戒毒从军，闯出十二亿健身王国。他是本土最大健身品牌的老总，别以为他浑身刺青就很凶，其实面对客人时，哎，你好，哎，不好意思，可以。看起来吓人的纹身有着一段不为人知的过去。13岁便出国留学，他身上纹上张牙舞爪的图案，还加入帮派，原只是为了吓阻白人同学的霸凌，没想到人生却越走越偏。打架、吸毒、赌博，他样样都沾。那我们那时候就在发牌，其实薪资很好啦。那个时候我记得我的那个光是小费，一个月大概就至少有6000块美金了。可是你每天接触，你不可能不赌吧？我甚至于连在发牌的时候，我都在赌。他越赌越大，甚至一晚输赢就是几百万元，巨额赌债的压力又染上吸毒。然后有一天就自己在家里用到，我那天真的就躺在床上，一直在祈祷说拜托不要让我在这里这个时候死掉，就是那个就是有点像要 OD 的那种感觉，那个哎呀很痛苦，就是躺在那边不能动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已经快接近死亡，那是蛮可怕的。隔天清醒后，为了脱离诱惑，他决定从军，还挑上最严格的美国海军陆战队。他在军中爱上健身，退伍后曾是台北知名健身中心的明星业务。10年前在父兄的支持下，回到故乡高雄创立健身工厂。其实那时候没有人看好啦，因为那时候就是刚好亚历山大，然后又是，然后那时候又是金融。为了招揽客人，停车场、马路边他都去发传单，又将高价会员制改为平价月缴制。泳池、球场、攀岩、上课、健身，1680元一价到底。哑铃他就买不下去，这个哑铃一套都上百万。他以 NBA 规格打造室内篮球场，虽然吸引不少客人上门，但成本却过高，回收不易。8年前，他找回伯克莱毕业的哥哥陈尚义帮忙严控成本。每股盈余达4.34元。其实他跟我父亲这边，他们都想要用最好的设备。那我这边我们就要从现在的地方来缩减那个所谓的资本支出方面。其实我们早期在扩点的时候，哈，工程的发包分得非常非常细，甚至于说我们有些工作是用点工的，至少在整体的那个资本支出上面会比较便宜。就是我自己监控自己看嘛。战武南台湾之后，健身工厂又一路北攻，还请蒋友柏设计儿童旗舰馆、跨族儿童健身市场。曾吸毒濒死的他，一念之间不但扭转劣势，也打造了自己的健身王国。